好你哦。当你懂得了体谅，你的生活再也不会有惆怅。当你明白了这道理，你心情将会更开朗。尊敬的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草根菩提。我今天的主角廖旅游阿嬷，今年已经93岁，身体不太好，但是每一天也是同样出门去做工作。到底阿嬷在没影响是怎样要这么骨力的，咱就赶紧来看今天的故事。你个模型，不管透风还是落雨，阿嬷每一天早起到下晡都要去庙里拜拜，路的若有看到回首就顺顺捡回来。其实阿嬷以前的身体比较好的时候，每一天都要出门几十次，设计去收环保，但是自从腰骨受伤了后，就没法度像以前这样做了。骨头吼，伊个吼，因为伊骨头真早就捌受伤过，啊，一方面伊个骨骼失松症也真严重。啊吼，因为阮阿叔想讲好，伊讲带去迄个中医师呀，啊，甲伊小处理一下，啊，结果愈疼，啊，愈疼，他这个伊足够忍耐性啦。当阮发，伊讲我伊疼时，我就知已经迄是足疼，因为小可疼伊唔捌你讲，啊，我就个带哦长根去啊，啊好解在，一路治疗了路，处理好些，啊，即摆行路，不止个甲拐啊拍无着，啊，我感觉讲伊拐啊拍无着足好现象，就是未疼再拍无拐啊，那一疼伊个拐就会拄掉掉。啊！我伊讲不是讲，我乖你做，我乖你做，我唔知啊，了尾就走出来，伊较好啊嘛。实际上我心内嘛较欢喜，啊，伊就是好啊，伊在乖啊拍无啊，啊啦无好乖啊未拍无啊。伊他说真的会受伤，其实很早就受伤了。哎，还做好牛奶。事实上到迄个长庚去长庚内底去照 X 光照出来，伊唔是讲骨头在个扭散去，是因为家己爆去啊。他因为咱人的体重的重量已经把这个物件把它压缩到神经了，而不是那个骨头在乎，骨头在乎是上衰的，都是上尾的。因为我进来救我，我靠人看有啊，救进来的。谢谢，我感谢你。当时讲去那些一家里啊，谢谢你。我是讲，我妈妈已经90几岁的年龄啊，伊算讲我是寿星啊。啊，一个年岁到90几岁人，完全无病痛，几乎是很难。可是我总是希望他天天快快乐乐的，有病潜在的病，只要不痛苦，
我都可以接受。我不愿意把他的病，把他追根究底，一定要医到好，可是造成他的更大的痛苦。把他，不能好好的物件，你又点个老疼，无爱。你常常腰安腰杆袂伤，伊腰也是，嗯。因为较济吼，啊，行路较无方便，计讲较莫出去提人提来捡捡安尼。啊，伊就讲，啊，比较济嘛算啦，啊，做嘛算啦，啊，就加减做。因为袂放心阿嬷，所以第二个新妇月儿，不管话无用，每一工拢会骑车来倒沙岗整理回收。其实阿嬷是月儿养母，后来变成大家。阿姆哥对月儿来讲，因为温情较大天，阿妈都是伊的妈妈，两个人斗阵做环保，都是报答阿妈上好的方式。阿妈伊就开始本来咧做塑胶货啊，做手工啊，啊伊做了手工无工课，啊就伊会加减捡，加减捡，拢捡予人。厝边有人，人有伫捡，捡予人啊。啊，后来我就讲，伊你也无工作爱做，啊，无去捡捡者，我才甲你捡啊。摕去卖啦，啊卖，咱再来，互收税。啊，然后伊就开始捡啊，开始的时候我就该捡，我甲载去卖。啊，买来愈在愈捡愈济，我再无法哩。啊，再叫阮家某叫环保站的师兄来载。有偌久啊？我记得啊，真久啊。今年去分红包吼，去分红包转来。好啊，多谢。就爱看书。本来是较无遐爱看，即摆迄个上人懵懵一下吼，爱着，吼恁翕个较清，恁说较清。阿叔甲你讲啥？你记咧？啊，感恩啊！我有即个，足算个，自己叫我。拜神你干了啊！你一个牙齿是？他那一天他就一直讲说吼，阿玉哦，你用个坐我来去见上林无？啊，我就甲讲好啊，啊，我就带伊去安尼啊。系啊。啊，所以伊牵上人的手啊，啊牵条的伊都唔放啊。啊，上林甲讲啊，讲，咱安尼牵的吼，安尼吼就牵条啊。啊，所以讲吼，你就会当幸福啦。系啊。啊，所以讲吼，你吼安心做环保吼，啊，就足顺利的啊，安尼。啊！你讲吼，你会钓啊？你甲上林牵手的时阵啊，啊，共你拢牵足条的，会记无？会啊，会记。会记的吼，嘿啊。
阿嬷即马甲细汉后生住斗阵，就算讲厝内代志，拢免伊烦恼。每一工暗时，伊嘛是爱等全部的人拢倒来厝，才睏得去。就参存一只鸟仔的妈妈，要甲鸟仔囝拢靠伫个身躯边，才当放心共款。大师傅在跟你讲话啊，啊！是伊在讲吼，咱个影伫个后壁前头，伫伊后壁。伊慧眼看会着，哈哈哈！咱个伊啊，嗯。心中有佛，心中有佛即是佛啦吼。啊，拜六礼拜。啊，看甲师父开示完毕，啊，伊就要来去困。啊，看甲师父开示完毕，啊，伊就准备去困了。啊，逐天，啊，拜六礼拜。好，你遐你讲个人老人记，啊就福记。你袂使讲，我师傅甲你讲的，师傅甲你讲。你甲乖啊！你乖还阁袂记哩啊？你等到他想起来了，是？不乖，较袂大。啊，又乖啊！袂记哩乖，无要紧啊，袂记哩乖就表示。伊身体真好啊！其实，我说实在话，这个我反对做环保的理由，并不是不要他做环保，而是因为他做环保做得太勤快了。以前是80几岁的时候，那夏天的时候中午，他推着那个婴儿车出去，因为他年纪很大，所以大家都愿意把这个回收物交给他去推。交给他推，把他推回家来。可是他就这样推推推推推不完。你为什么不好好休息一下呢？你也累了一大半辈子了吧？可以说，人生已经走到快尽头了，
还裂成那个样子。我是反对这样子。一个真好笑的话，就讲有一个好心的小姐，我提200块俾我阮妈妈讲，哎，我不啥，你去提吼，你便当。我有劝过她，是因为在站在儿子的立场上，我劝过她说，啊，你做的那么苦，外表上看起来，你就觉得你做的很苦，这虽然你内心很充实很快乐，可是她要做的话，我不是她，我怎么知道她不快乐呢？我不能决定她快乐还是不快乐，是她自己才能决定她快乐还不快乐啊。然后我表面看起来看她在劳苦啊，在做劳力的工作啊，汗流满面，好像很苦的样子。可是她觉得说我很舒坦啊，我很充实，我很快乐啊。那她要做，我只要那一段时间哦，那个透煞啊，甲中昼，中昼实在太热了。啊，你年纪大吼，迄个体力也无够，抵抗力无够，万一若掉山下中暑啊吼，嘛是真麻烦了。无法度。阿嬷的人无法度人接受苦甲苦劝的人，伊的信念足坚强，表面上是很柔弱，表面上很柔弱，其实内心很刚强。他是外柔内刚的，他只要他一来要安那做，啊，真少人撼得动他啦。啊，包括阮家的囡仔拢无法度，阮大兄嘛无法度，莫讲我。哈哈，我大兄嘛无法做啊。包饼要创啥？我怀疑你讲孙啊，你家己。啊，我给你来放下就好啊。好啦，我放下去。我等下落地，我给你放下就好。好，谢谢。他们，谢谢啦。对啊，我老公我都是给他啦。有啦，啊，就煮了有，好诶，奶奶的。嗯，即马无较跋倒啊，无倒去捡啊，无就较早去捡啊，捡足济。哦，伊去用手指啦，即个手指啦，那我叫拔去啦，拔无去。嘿啊，人爱甲拔啊，讲叫伊拔起来看啦。手指啊，一只。拔袂起来。佮拔袂起来，拔两根啦。一个少年仔甲骗啦。叫我拔伊拔好。拔啊看，嘿啊，爱袂起来。啊，刚刚甲小阿爷。遐去伫公边，遐伫伫坐底，遐在做阿爷。阿妈，你较金手指哦。啊，咱就想讲，就我慢动啊，卡伫个在生气啊。啊嘞，伊发足大声，啊嘞，少年来走。惊人，惊人伫个影影，哎，不行个走。啊，我也当做我捡一骹吼。捡一骹较浪嘞，这浪发袂起啊。个浪浪发较发袂起。这个较细粒，无伊就人会搁落发啊。这较旧个。哎，讲这鱼膏啦，然后拔去，那爱好伊袂要紧啦，啊鱼也甲流咧，好啊。
即马较无法度捡，啊无较早拢一日拢载两撮，载到呢。落雨较通台，落雨嘛去。哦，真侪。即个惯是爱收。啊，雨衣穿呢，哎，日日都去。九十几岁啊，哦，实在，九十三。真好食，真好食，真好食，可以真好食，食到侪岁。够够水个，啥物？食够食，太够食，食够才几岁？够水无？伊真够食。嗯，啊，一个登记啊，就好啦。客气啊，就登记啊。哎，啊，认真甲做啦，哈。哎，我认真做，我这讲话较紧了，我这。一二三，要来登啊。我这伊就拍好啊，啊，毋知早一工要去行，毋知。机票你拍好啊？拍好啊。哦。啊，毋知早一工要去行，有厝边就来去啊。哦，足好个，你是来足好。阮家社区吼，上界自卑的一个老大啦。这真正老菩萨，老菩萨，老菩萨，听到啊！足欢喜吼，阿婆，阿婆，嗯，食饱啦，食饱二吼，啊，天天快乐，啊，做主讲摕这个好处吼，啊，阮拢过年好啦，捞一个阿你食，好，恭喜恭喜，恭喜恭喜，一礼拜三，一礼拜六啊。哎啦，一礼拜三，一拜。安尼讲做一礼拜三。哈哈哈哈哈。啊，唔是一礼拜。一拜三，一拜拜啦，安尼做一礼拜三。两个啦。拜三，阿番拜啦。哈哈哈哈哈。阿嬷少年的时阵，都已经知影食苦、了苦的道理，所以即马都算讲身体有一点仔病痛，伊嘛同款心情自在，甲出门做环保，当作是每一天上重要的代志哦。草根菩提真感恩大家今仔日的收看，我们下次见。